国集团峰会领导人会后统一发表声明，批评中国的政策以及在东突厥散对维吾尔人的暴力和破坏。据路透社报道，中共政府在东突厥散对维吾尔人的暴力和破坏受到批评，表示对少数群体在美国和七国集团合作伙伴的全球供应链中被国家强迫用作强迫劳动深表关切。这条供应链，尤其是农业、太阳能和服务行业，令人担忧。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参议员鲁比欧在推特上表示，要求中共立即释放无辜被关押在监狱里的古利县阿巴斯博士。布林肯先生6月12日在推特上写道：“今天是古利县阿巴斯59岁生日，也是他无辜被关押在监狱里的第3年。他有权和他的亲戚一起庆祝生日，他必须与家人团聚。”全球最富有的工业化民主国家美国、英国、加拿大、法国、德国、意大利和日本等国家的领导人在刚刚结束的七国集团峰会上提出重建更好世界的口号，谋求向发展中国家提供援助，以抗衡中国数万亿美元的一带一路项目。据路透社报道，七国集团领导人希望利用这次峰会向世界展示，全球最富有的民主国家可以提供中国不断增长的影响力之外的发展之道，并谋求采取协调行动，回应在习近平领导下的中共越来越强势的表现所带来的挑战。以色列翻开新的历史一页，以色列国会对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就职盟友贝内特率领的联合内阁进行信任投票，结束了连续执政12年的总理内塔尼亚胡任期。历史性的信任投票一结束，政府立即换季。投票结果显示，包括从左翼到右翼，其中还有一个阿拉伯小党，共60名议员支持新内阁。另外59名议员反对，还包括几个极端保守小党的议员。内塔尼亚胡表情凝重，与继承人握手，然后匆匆离开国会。新内阁开始宣誓就职。6月13日，中国湖北省十堰市张湾区湖堰社区集贸市场发生燃气爆炸，事故导致12人死亡，138人受伤，其中37人重伤。报道称，事发地是一个比较大的菜市场，事发时市场已经开始营业，买卖蔬菜、吃早餐的人员很多。现场视频显示，爆炸现场损坏严重，房屋顶棚被掀翻。官方表示，此次事故初步分析因管道天然气泄漏引发。